众所周知，如果想要免费拿下这套龟仙人套装，只需完成任务搜集龙珠即可。而龙珠宝箱除了每天登录固定的一个，还可以在游戏内拾取，一天最多两个。很多人问我为什么搜遍房区都没有找到啊？这你就有所不知了，在天文漫游主题玩法中是不会刷出宝箱的，必须选纯净版海岛或者是超体对抗玩法，这样就能找到了。值得一提是，龙珠宝箱体积很小，开启宝箱后也并非百分百获得龙珠，有几率获得金币。一旦集齐一套七龙珠，就可以兑换龟仙人套装。虽然龟仙人套装衣服和龟壳无法拆分，而且玩的时候可能会挡一些视角，但是这皮肤毕竟是免费的，不拿白不拿，你说呢？